车子跑不了了，爆胎了。这辆赛格黑武士走完了318，然后现在是走1109，穿进清出，准备返回呢。第一次发现爆胎，但是这种轮胎就算爆胎也不会直接扁，还能继续骑。我现在找个地方去补胎。这个车胎要定期检查啊！这准备出发呢，我说漏气漏的也不快，也没漏完，但是就是没气。原来这扎了一个螺钉，刚给它充了气，你看这冒泡冒的多快，这里冒泡了。我带这些补胎工具应该用哪一种？首先自补液就排除了，自补液就不用。这就是硫化胶条，这种是大蜡条，比较粗的，洞口比较大的话就用这个。还有这里面这小的是那种补胎螺钉，橡胶螺钉，就直接拧上去。但是我看网上用螺钉的人太少了，所以这种我也不敢用。我先把螺钉拔了，看看孔大不大。如果不大的话，就用这种硫化胶条。浙江过来的吧？对，我是河南的，但是在那边上班呢。你钳子呢？先把它露点头嘛，再加嘛。不知道这个应该不，但是这个也有好深的。哦，这个是别人使的。我去，这种钉啊！这个孔应该用这种吧？直接从外面能补住啊？嗯。先往这个打磨钻头上抹点硫化胶，然后插入轮胎，把闸口打磨一下，打磨的粗糙一点。现在再往补胎胶条上抹些硫化胶，然后插进去，拔出来就行了。再捞一点，啊，可以了，阶段了。等一会儿把它切掉。割了才用水看，是吧？好了，就这一个地方了。把轮胎的气都充满了，然后前胎扎胎也补胎了，充满气。充满气的话，应该会跑得比较轻松一点了。之前的话，可能就是气不太饱。现在准备出发，今天穿过130公里的无人区，前往安多县。109国道和青藏铁路并行，看到左边的小房子没有？青藏铁路每隔1公里就有一个小房子，每一个小房子里就有一个铁路警察。在这种无人区路过玩一玩还可以，如果长期在这里坚守，还真的挺不容易。内地的铁路的话，好像只有一些检修工人沿途巡逻，但是没有这种铁路警察，每隔1公里就设一个岗哨。我们村的话都有铁路经过，从来没有发现有岗哨。只是偶尔的话会发现有铁道巡逻车经过，看这刚往前面走了1公里，又发现一个这种小房子。平时在火车上坐，看到地面上有人员敬礼，就是这些铁路警察。有万水和千山，有梦就不怕遥远，勇敢向前，总有出头那一天。掠过别人的眼光，掠过别人的嘲讽，我想追求的你根本。在这个无人区发现一个货车。太可惜了，这辆车的话至少得10几万，翻在这里，因为这里是没办法维修的，救援的话可能太贵了，所以直接就废弃了。因为我看他也没有翻车，对吧？他只是开到沟里了，问题应该不大。这个车修一下应该还能用，轮胎的都还有气，就是个货箱损伤了。
我看底盘是完好的，这个按道理来说，它开到沟里不应该直接坏掉啊。路边叫一个车，用钢丝绳把它拉上去就行了。哎，这个是电瓶，这边一大铅酸啊，大铅酸，这边是什么不知道。哎，对了对了，我生火的话，哎呦，下面这块木头我可以烧火，这块木头我拿走。对了，我引火的话，高原地区非常难生火。我看油箱在这儿，里面应该还有柴油吧，搞点柴油。这边是电瓶，油箱是这是油箱吗？啊，油箱在这儿，下面。哎呀，刚好这个盖儿挡着了，里面应该有柴油。行，这高海拔地区我随便动动就喘气，这个油我搞不走。首先是这个挡板挡着的了，然后就是我也没有抽油管，就算我把那个盖子打开，我也没办法把油给取出来，因为没有那个抽油管。然后我看了这个车上有这种木头，这一块木头，那一块木头，那一块木头，还有这块木头，一共4块木头吧。刚好这个地方荒无人烟，比较缺柴烧，我就把木头卸下来当柴烧吧。在这个国道边上发现一个休息的地方，碰到在那曲一起露营的3轮老哥了，过来看看。你走这么快啊？对呀，我下午4点钟出发的。4点钟出发，3个小时。对，我也差不多，我1点多出发，我3点多、4点多到的。有电吗？没电。没电，你在这住着什么？这老哥的3轮房车，看看。方向盘，哎，对了，我今天还有个人问呢，他说你是怎么开车的呀？我都没注意，你脚能动吗？脚不能动啊。脚不能动，油门怎么搞？刹车怎么搞？手啊。看一下他这3轮房车，来，我给你说。改装过了啊。那，反正这个是改装的，对，加了一个这个，往前刹车。往前刹车，往后给油，跟轿车，我轿车也是这样改。那它就是一体化了，对，就刹车油门一体化。等着我这个是轿车也是这样改，我去年轿车也是这样改的。这种3轮好，方便。这个是河南周口的老乡，哎，你网名叫什么呀？让网友关注一下。吕春华求难生活。好，你这是车厢上也没写个。没有，它这个3轮车防线做的特别大，你看防线都是外凸出来的，而且特别高，在里面就都可以站直。过着自己的生活，走着自己的旅途，人生的路就要200多个。109。109线升格里贡山公路停车区，这是一个休息区，然后这边是卫生间，挺好的。可惜啊，这边没有电呀，再布2个充电桩就好了。这是传说中的旱厕呀，深不见底，我都看不到底，下面应该是悬崖，手机掉下去直接就完了。到安多县城了，看这挂车上拖的全是汽车，都是走318进藏的汽车，然后还有一辆摩托车。一般大多数都是走318自驾到拉萨，然后坐火车走青藏线回去，汽车的话托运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驻扎了，这是一个停车场，然后后面有个充电桩。整个安多县只有2个充电桩，一个就是这里在户外，另一个在酒店。这是离开西藏的最后一个县城了，明天就开始进入青海地区了。一直翻过唐古拉山，到达唐古拉镇，长达290公里的无人区是没有充电的地方的，所以今天要充满。我的续航只有200公里，中途的90公里只能用太阳能板还有风力发电补充了。